毕竟呢、啊、要做计算、哦、那我们来看一下题目了。基本上题目的重点、哦、大家看一下，第一个就是说它要传什么，一定要传每次一定要传三个引数，好，那三个引数分别就是，比如说类似像85加上34，那要把结果给秀出来。结果的话就是类似像这样的，那前面两个是整数，后面这个结果的话是有小数点。所以我们将来哈会要必须要接这个引数，所以呢哈要宣告。那宣告的话特别注意，就是前面这两个要宣告为整数，所以宣告为 int 嘛哈。那后面这个结果的话是宣告成一个什么？宣告成一个 double， 那可以有小数点 ，OK。所以分别有一个所谓的运算元跟运算子哈，还有运算元。那这个运算子的话就是说加减乘除。那特别注意，不过这一题特别注意，就乘的部分，如果你给它引数的话，是用 star 的话，会产生错误。所以呢，我们用 star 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那个 x 好了。好，如果用 x 来表示那个乘的话，就没有问题。好，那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就要需要一个判断，多重判断。如果它是 if， 然后 else if， 如果 if 加的话，也就是说第二个参数哈是加的话，那用加。啊，减乘除，那所以基本上呢，哎，你有个构想之后的话，基本上就可以开始撰写程式了。那程式部分的话，有哪一些？第一个就是先引数，比如说我这边85加上34好了，先给引数，按确定。好，那确定之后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程式部分的话，大概看一下，因为这个我们直接哈，第一个就是先判断什么，如果引数的长度不等于3的话。好，不等于三，也就是说，它这题目有讲到，就是说哈，它一定只能三个，你四个也不行，五个也不行，或者一个也不行，两个也不行，一定要三个。所以不等于三的话，那就要做什么？就是说这个地方要秀出讯息，告诉他说啊，你这个格式错误。OK， 这个应该没问题哈，只是一个判断而已。Else 的话，因为我会需要三个变数，这三个变数边。分别有小数点是 answer， 最后那个结果因为要小数点，所以是宣告为一个 double。啊，前面两个一个 n 万，一个 n， 一个 n 万，好了哈。然后呢，都是整数。那再用那个，再取得什么呢？取得阵列里面的零，阵列里面的零就第一个，第一个值的话，比如说是85，那85就怎么样，存在 n 里面，所以这个地方存进来。那因为它传进来的东西是一个 string， 一个阵列嘛，哈。然后阵列把它转型为 n， 就把它放在这里面，它是一个整数嘛，哈。然后这个也是一样， 34也是一样，把它放到 n1 里面去。OK， 那判断一下，那判断的话，判断什么呢？判断 arg 一，因为0的话是运算元， 1的话运算子，然后呢2的话是运算元，哈。所以这个地方，那我们判断一下，如果 arg 一阵列的第二个哈是 equals， 如果加的话。那就把这两个加起来，非常简单。再来 else if 的话，第二个多重判断，如果是减的话，就把它相减。然后呢 ，else if 除的话，好是这样。那乘的话，因为我们哈这个地方会多做一个就是 x 了哈，就是把那个，那而且呢哈，我这边用 ignore case， 也就是说呢，我今天呢可以略过什么？略过就是那个大小写，如果他用大写或小写都 OK。那就把它相乘，好，相乘。那这里的话呢，乘跟除比较麻烦。除的话呢，它的不能除以零，所以呢，你的后面第三个那个参数呢，它不能为零的。所以如果最后面的那个运算元有是零的话，那这个地方要跳出什么？跳出这个除数不得为零，而且要把它离开系统。哦，这地方必须要多做一个判断。所以除的部分呢，里面要先多做一个判断不为零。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就把结果秀出来。那乘的话呢，这个地方乘两个相乘。好，那 else 的话，如果除此之外呢，其实这个 else， 因为呢，假如说它不是加减乘除的话，那你要秀出什么？请使用加减乘除为的其中一个运算符号。哦，所以这个地方要秀出来。那最后的话呢，就把结果秀出来。并且做什么格式化到小数点的第一位，那到小数点的第一位的话，跟前面一样，点二是小数点第二位嘛，点一的话就是小数点的
一位，然后呢把结果给丢过来。那因为它有一个 double， 那 double 的话呢就放 double， 它会放进来之后就自动会帮我们格式化。而且特别注意啊，这个是一个什么 print f 哈 print f， 它就可以自动帮我做格式化。所以呢我们秀出来的结果哈，给各位看一下，基本上呢最后会秀出来是85好加上34。那 answer 的话呢，因为它帮我取到小数点第一位，所以是 119.0， OK， 好，所以最后做出来结果就跟题目要的是一样的。那其他的话呢，各位也可以再把底下，比如说你参数部分可以改成除，看看有没有 OK， 乘有没有 OK， 好，等等的。我想这部分呢，请各位试试看哦，206四则运算部分哦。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好。